全球首战击落13架无人机，中国激光武器真的领先世界。中国激光武器成功击落13架无人机，很多网友表示这是激光武器的全球首战，中国领跑世界。真的吗？国外媒体曝光了一则消息，沙特皇家防空部队颁发了一份嘉奖令。嘉奖什么呢？其防空部队使用中国激光武器进行狩猎者成功拦截了13架自杀式无人机，并且将其彻底击毁。沙特说，这是前所未有的壮举，必须表彰。沙特目前几乎每天都会遭受也门胡塞武装的袭击，最初是炮弹和火箭弹，后来各种无人机被派上了战场。现在战场上无人机的威胁日益严重，对它的有效防御几乎成为了世界性的难题。没有想到这一次中国的寂静狩猎者直接打下来13架无人机，彻底击毁，烧成碎片了。沙特国防部当然会喜出望外，特此嘉奖了。中国的寂静狩猎者也成为全球第一款真正在实战中应用的激光武器，引发了大家对于激光武器，尤其是国产激光武器水平的种种猜测。到底什么是激光武器？首先，激光不是普通的光，简单说，激光是原子被激发之后发射出来的光子束。激光的理论是爱因斯坦在1916年提出来的，被称为20世纪以来继核能、电脑、半导体之后人类的又一重大发明。与普通的光相比，激光进退有序、统一行动、有组织有纪律，具有高亮度、高方向性、高单色性等特性。简单的说，太阳光也好，灯光也好，都是散的，而激光呢，它是聚集在一起的，像一根直线一样射过来的，几乎是不会发散开的。在我们的现实生活中，激光的应用已经非常广泛。激光运用到军事上的话，到底有什么其他武器无法比拟的优点呢？最重要的是快，天下武功唯快不破。这一次在沙特大显身手的寂静狩猎者是我们中国研发的一款低空激光防空系统，标准输出功率为30千瓦，最大射程高达4000米，能够在6秒内完成目标的切换和瞄准，轻便灵活，既可以固定在重要高地或建筑顶端，也可以放置在车辆上机动部署。在最大功率下，800米距离烧穿5层2毫米厚的钢板，在1000米距离可烧穿5毫米厚钢板，完全具备对普通无人机进行毁灭性杀伤的能力。再有就是低成本，只消耗电能，一次发射成本低于1美元。当然也有缺点，激光会受到雨雪、大雾等不利天气的影响，功率在传输路径上被这些不利的大气条件所吸收，导致激光的射程大幅度缩短。因此激光武器可能不太适合多雨的热带雨林国家，但对沙特这样的干燥沙漠气候来说，作战条件可以说是相当理想了，简直是无人机的天敌。单价1亿美元左右的寂静狩猎者必然会成中东的抢手货，据说订单正在追加中。近些年来，世界各主要军事强国都在发展激光武器，不但美国发展了多种型号，已经部署陆军和海军，连以色列和土耳其这样的地区军事强国也推出了一些产品。首先，中国在这一领域并不落后，中国激光武器的研制最早始于1964年，但取得较大的进展则是在改革开放以后。1986年3月863计划，中国激光武器的研究进入快速发展阶段。在过去几年的防务展会上，中国已经有多种型号的陆基激光防空系统亮相，但是我们中国一直非常低调，很难在官方渠道看到相关的报道。外界普遍认为，寂静狩猎者在2016年就已投入使用，负责国内大型活动的安防工作。在2017年阿布扎比防务展上，他就曾经公开亮相过。而这一次国产寂静狩猎者这种小功率的激光武器在实战中取得这样亮眼的成绩，的确是世界首例，其他国家目前还没有走到实战这一步，这本身就是一种领先的姿态。